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的是咱们的老熟人谢霆锋。说起谢霆锋，大家脑海里浮现的是什么？是那个摔吉他的叛逆少年？是谢谢你的爱1999里的不羁浪子？还是现在这个身价上亿、掌管风味帝国、沉稳内敛的霸道总裁？不得不说，时间真的能改变一个人。但最近谢霆锋的一个举动又把他推上了风口浪尖。起因很简单，他带着大儿子 Lucas 飞去迪拜玩卡丁车了。这本来是父子同乐的温馨画面，但网友们的讨论却炸开了锅。为什么又是 Lucas？ 小儿子 Quintus 去哪了？谢霆锋是不是太偏心了？今天咱们就来深扒一下这趟迪拜之旅的背后到底藏着多少故事。谢霆锋的偏心究竟是事实，还是咱们想多了？我们要先把时间往前倒一倒，倒回几个月前。大家可能有所耳闻，今年谢霆锋所在的英皇公司传出了一些风波，据说是遇到了不小的债务问题。俗话说，公司有难，一人当先。作为英皇当之无愧的一哥，谢霆锋这个时候自然是首当其冲站了出来。他二话没说，立刻开启了巡回演唱会，用自己强大的号召力帮公司回血。这可不是说说而已。咱们来看看杭州那2场演唱会，现场那叫一个人山人海，座无虚席。英皇的老板、老板娘，还有公司的一众同事全都到场支持，那场面简直就是英皇的一次团建加誓师大会。谢霆锋在舞台上依旧是那个光芒万丈的王者，但重点来了，在这场意义非凡的演唱会上，咱们发现了一个熟悉又陌生的身影，就是大儿子 Lucas。 原来 Lucas 也参与了爸爸的演唱会。他做什么了呢？他居然亲手设计了演唱会的纪念 T 恤，这一点让很多老粉都感慨万千。 Lucas 今年已经18岁了，这个年纪正是开始懂事，也开始能理解父亲肩膀上担子的时候。他用自己的方式陪着爸爸一起战斗。这件 T 恤不仅仅是一件衣服，更是儿子对父亲事业的一种支持和传承。演唱会办得非常成功，谢霆锋也总算是松了一口气，帮公司度过了难关。这个一哥当的是尽职尽责，那么紧绷了这么久的神经总得放松一下吧。于是演唱会一结束，谢霆锋就马不停蹄地开启了超级奶爸模式。他没选择自己一个人去休息，而是立刻决定带着大儿子 Lucas 飞往迪拜，去享受一场迟来的假期。就在前几天，有网友在深圳机场就先偶遇了 Lucas。 当时的 Lucas 穿着一身酷酷的黑衣，顶着一头时髦的卷发，正和朋友聊天。在人群中，他真的太抢眼了，那种高冷又帅气的气质简直和年轻时的谢霆锋一个模子刻出来的。很多人当时还在猜 Lucas 这是要去哪，现在答案揭晓了，他是在等爸爸谢霆锋，父子俩要一起飞迪拜。不得不说，这对父子的关注度真的不输给任何一线明星。那么到了迪拜，他们玩什么呢？这对父子的爱好可以说是一脉相承，谢霆锋喜欢什么 Lucas 就喜欢什么。他们都爱滑雪，都爱弹吉他，更爱各种刺激的极限运动。所以咱们看，以前他们放假，冬天就是飞日本20谷滑雪，夏天就飞澳洲反季节滑雪。而这一次在迪拜，他们选择了一个同样刺激的项目——卡丁车。他们去的还是迪拜那个最著名、最专业的卡丁车赛道，很多 F1 车手都来这里打过卡。Lucas 从小就喜欢卡丁车，谢霆锋更是个中老手。据说他们家里甚至还放着2辆小卡丁车。这次到了专业赛道，那还不得好好比一场。很快就有路人拍到了他们的照片，父子俩都换上了专业的红色赛车服，戴上了头盔。2个人都非常清瘦，但身形笔挺。光看那个背影，那股子酷劲儿，你就能一眼认出他们。谢霆锋摘下头盔休息的时候被拍到了素颜。我的天，大家敢信吗？这个男人已经45岁了，他完全没有化妆，皮肤紧致，轮廓分明。只能说这骨相实在太优越了，简直是逆生长，抗老能力逆天。岁月在他脸上仿佛就没留下什么痕迹。而旁边的 Lucas 辨识度就更高了，他那头标志性的卷发在赛车服的衬托下显得既有少年感，又有一丝不羁。从背影看，父子俩的气质几乎一模一样，那种高冷、专注、不爱说话的感觉简直是复制粘贴。但眼尖的网友也发现了，18岁的 Lucas 个子好像已经悄悄超过爸爸谢霆锋了。他站在爸爸身边，显得更加青春活力，真有种青出于蓝的感觉。谢霆锋这次带着儿子出来玩，也是毫不遮掩，非常愿意秀儿子。你想啊， Lucas 简直就是他自己的缩小版，一个长得跟自己一模一样，性格也像，
还特别崇拜自己的儿子，哪个当爹的不骄傲啊 ？Lucas 也确实跟谢霆锋很亲，他们不像传统的父子，反而更像是好哥们儿，是最好的玩伴。这时候问题就来了，父子俩在迪拜玩得这么开心，那二儿子小 Q， 也就是 Quintus， 他人呢？就在前几天，大家还看到妈妈张柏芝在社交媒体上发视频，是她送小 Q 去上学的画面。原来小 Q 已经开学了，要留在香港好好念书。这下网友们可就脑补开了。哎呀，小 Q 估计要羡慕死了，哥哥跟着爸爸去迪拜玩，自己却要上学。谢霆锋怎么每次都只带 Lucas 啊？滑雪带 Lucas， 演唱会带 Lucas， 度假还带 Lucas， 他是不是偏心啊？是不是更喜欢大儿子？这种偏心论其实也不是第一次出现了。咱们仔细翻看谢霆锋的动态，确实他和 Lucas 的同框要远远多于和小 Q 的同框。更有意思的是，这次迪拜之行还不止他们父子俩，现场还有另一个人，就是谢霆锋多年的老友吴永伦。吴永伦是谁？他可是成家班出身的武术指导，像暴风、海关战线这些大热动作片的幕后功臣，也经常出现在谢霆锋的美食节目里，是他的铁哥们。吴永伦当天也在场，和他们一起玩卡丁车。现场照片里，三个人同穿红色卡丁车服站在一起，这就引出了另一个热门话题。谢霆锋还留着演唱会的发型，身材精壮，网友都说他这状态简直就像18岁回春现场。而旁边的吴永伦同样一身红服，笑容满面，但气质明显就成熟很多，更像个稳重的大哥。可关键是吴永伦只比谢霆锋大1岁啊！网友们在评论区都炸了，说这两人站一起简直就是叔侄组合，状态完全不一样。这又侧面证明了谢霆锋的不老神颜。但咱们说回偏心这个话题，为什么谢霆锋总是只带 Lucas？ 难道真的像大家猜的那样，因为 Lucas 更像他，所以他更偏爱吗？其实咱们要是拉开时间线，客观的看一看，也许就能找到答案。首先，最直接的原因就是时间安排。小 Q 今年才15岁，还在上学，学业比较紧张，而 Lucas 已经18岁，相对来说时间更自由一些。这次小 Q 开学了， Lucas 刚好有空，父子俩一拍即合，这不是很正常吗？其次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是兴趣爱好。咱们前面说了， Lucas 和谢霆锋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他们都爱这种速度与激情。谢霆锋想去玩卡丁车， Lucas 肯定是第一个举手。而小 Q 呢？大家如果常看张柏芝的动态，就会发现 Quintus 的性格其实更像妈妈张柏芝，是个小暖男，他更文静，更贴心，喜欢的东西可能和哥哥也不太一样。所以不是谢霆 F 风偏心，很可能只是因为家里的亲密度不同，是很正常的。兴趣不同，玩到一起的时间自然就有多有少。爸爸刚好热爱速度与激情，大儿子也刚好喜欢，那他们自然就玩到一起去了。如果非要说偏心，那也只能说是兴趣偏心。而且大家别忘了，谢霆锋的妈妈也就是奶奶狄波拉，之前在采访里是怎么评价这两个孙子的。拉姑当时说，两个孩子都非常有礼貌，非常有教养，也很懂事。虽然他没有提张柏芝的名字，但字字句句夸的都是张柏芝教育的好。这说明什么？这说明即便是离婚了，谢霆锋一家对于张柏芝独自把两个孩子培养得这么出色是高度认可的。谢霆锋也应该非常感谢张柏芝，给他生了两个这么帅气又优秀的儿子。所以不存在什么偏心或者冷落。大家还记得吗？前段时间谢霆锋在香港开演唱会，奶奶狄波拉是带着 Lucas 和 Quintus 两个孙子一起去现场支持的。当时 Lucas 的正脸被拍到，还一度刷爆了粉丝圈，大家都在感叹这孩子怎么越长越帅，简直就是翻版谢霆锋。所以啊，这个家庭的关系远比外界想象的要健康和融洽。咱们再把镜头拉回到迪拜的赛车场，谢霆锋和 Lucas 这对父子并肩走在赛道上， Lucas 戴着头盔，脚步矫健，脸上写满了跃跃欲试，而谢霆锋跟在儿子身边，那种少年气质居然莫名的同步了。这个细节你注意到了吗？父子俩不仅是外形撞脸，连那种倔强认真的神情都像是复制粘贴。也许对于谢霆锋来说， Lucas 不仅仅是儿子，他更像是看到了年轻时的自己，那个也曾对世界充满好奇，也曾叛逆，也曾热爱冒险的自己。而这种共同的爱好和性格，就是他们之间最强大的情感纽带。其实这种传承在谢家一直都在。想当年爷爷谢贤也是风流倜傥，是那个时代的弄潮儿。
谢贤就曾经带着谢霆锋去跳伞，去玩各种极限运动。现在，谢霆锋又带着 Lucas 去体验卡丁车，去全世界滑雪。这都是属于他们父子之间最美好的回忆。谢霆锋，这位在演艺、音乐、美食，甚至商业领域都做到顶尖的全能艺人，他经历了事业的高峰与低谷，也经历了家庭的聚散离合。他从那个叛逆的星二代，成长为了今天能在公司危难时挺身而出的顶梁柱。而在生活中，他对儿子的爱更是毫无保留。Lucas 呢，也从那个备受瞩目的星三代萌娃，成长为了如今这个帅气、独立、有才华的少年。他参与父亲的演唱会设计，和父亲一起在赛道上驰骋。每一个瞬间，我们都能看到这个曾经破碎的家庭正在用一种全新的方式重新凝聚。谢霆锋和 Lucas 的这场迪拜亲子行，不仅仅是一次简单的度假，这更像是他们父子情感的一次深度交流。在未来的日子里，相信他们会继续创造更多这样的美好回忆，而这个充满了故事的家庭也必将继续书写属于他们自己的精彩篇章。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对于谢霆锋和 Lucas 这对复制粘贴一样的父子，大家有什么看法呢？你觉得谢霆锋是偏心，还是仅仅因为志趣相投？你期待 Lucas 未来会和爸爸一样进入演艺圈吗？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踊跃留言，和我们一起讨论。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千万别忘了点赞、转发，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了。